连店面都找不到。我们运气真的很屌，跟我们出来就会发生这种事情。像国小跟龙华国。快来，快来！快来！我们来不是渔光岛，我们来黄金海岸，结果我失败了，因为太早了。没有失败啊，怎么会失败？人家来做失败哎，好凶，好凶哦！来一个，牛奶跟杏仁招牌，没有乌龟哦。两性都不强哎，不强。哦，好美哦！头发很好笑的。猫王之类的。就会失控啊，就是有风就会失控。人家是男生哎。哦。快擦一下开水。快擦一下开水。拍一拍，然后再拍我们。可以了。猫这么紧，我没有办法用手机了啊。啄木鸟的爱情啊。可是人家没有这样。太热了，太不入戏了。哎，这个是常见的那个照片的构图哎。还要咬下唇，刚刚。大家说拜拜。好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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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没有人发现。现在要来吃一间意面，叫做民生什么？陆意面。民生陆意面。你们要吃小的还是大？我吃小的。谢谢。好像很厉害的样子。我对鱼干也不错。耶。哈哈。呀。缺德哎。是就这样在我面前，真的缺德。你要帮你加辣吗？听说停了。会辣吗？我觉得就是还行，听说停。那就这样吃就好。你有点海带给他可以吃的东西吗？没有，这边有点海带。哇！天哪，这里又找到招牌上有壁虎。太扯了吧！我们刚刚去银波布丁，连店面都找不到。跟大家讲一件事，我们上网查，发现它的主力在高雄。我们现在要到一间非常厉害的饮料店，有布丁。转过去给大家看一下。布丁奶茶。布丁奶茶，牛肉汤啦，就是这样啦。耶！我们运气真的很屌。哇，这真的是运气耶！跟我们出来就会发生这种事情。很强我们上次来台南，农历不知道几号，说大家不可以杀生，所以那天就没有牛肉汤。哭了，牛肉汤，终于。还是不要太不错。还有就是5分钟的事而已。好快。我们要对，我们要注意。最辛苦的司机。快睡着了。